这边应该也是一个，这个还没有露头。看那边下大暴雨了，不行不行，等不及了。坐以待毙只会举步维艰，主动出击方是上上之策。看着明早我开车去那边见啊！你不下雨，哪点下我去哪点啊！到了，就是啊，好奇挑战干旱的第一天，瞧瞧这个环境，这边的雨下透了，这个地下了好几场，应该是。这能不能进到集中？咱们今天看看。又遇到5连胜了，你瞧，但是不太多，感觉是平人的多了，不然这会一时旱哩。一多都没得，也没有见同行挖过的痕迹，大概离这个区域的集中还没开始出。然后，咱们再换个地方试试吧。人到洛阳花时间，凭我那是不逢春啊！又都死掉了啊，服了！直接把车开到这里，在这山上捡去了。同行都已经找到闪电了啊！那边还有一个，光这个山就遇到了2个同行，捡我那个集中啊！这个是不是啊？哎，有点像哦。这。哎，我靠！Das war ein Befehl! Der Angriff Steiners war ein Befehl! 从什么都没有的地方，到什么都比得你地方啊！道路通畅了，走吧，接着下去回去了。他乡总有当头月，不及故乡一盏灯啊！还是专门请静静吧。那种跨级作战的老六行为，就暂时放一下啊，等过一久再整呀。这是什么？快，溜克！虽然我们挺赶，但是我们的集中整齐啊！你看。直接不敢露头，这里应该还有个。哎呀，这个小的还行哟，没有摧残的太严重了。来，哦哟，啊，还挺有分量呢。看看，干了，哎呦，越是狗香面，总是，哎呦，总是抓香，哎呦，啊，你看这不又来了吗？啊，还不错，已经算是人中龙凤，马中赤兔了。这个盖的，看来明天再弄它。今天没有带几种快乐水来啊，是我对不起你啊，兄弟。看一下这点有多集中，买造你啊，肉嘛，白晒了，直接烤干掉啊！哦，你看这么粗啊，硬生生的这个鬼天气害了，不然应该是个大户了。哦，西府凌云万丈彩啊，一身金袍未曾开啊！你看，直接开不出来。这边应该也是一个，这个还没有露头。哦，这个兄弟还行，还能抢救一下。
不是那擂台，不是那个太阳看见啊。好嘞，好嘞，明天我再来看你。哦哟，新鞋，新鞋太漂亮了吧！差点被我踩到。哦，这都相当有实力嘛。来，阿基米德显示上线，阿基米德牌超贵。哦，这么短，是太干了，不敢擂台啊，不然应该开的都掉的了。哎呦呦，被后烀一偷袭了！哇操！看，哎呦，哎呦呦，哎呦呦呦，稍等，妈呀，这个死红烀一把我咬了！这是为君子报仇，耽搁1分钟，我都觉得可以。来，低级头衔。往肚子了，你看，浇水都被它用掉了。哦，看天气啊，真是滋活得很呀。可怜了，这几种。根本就体验不到成长的快乐啊！你看，这都长得可能相当大的啊，鸡鸡没法了，也臭了，在里面长不起来的了。哎，这边应该就盖着吧？看这都开了。好多天了，哎呦，不行不行，阿基米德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这个。不找忌口了啊！正当人刚毅担当，这是。这次的失误是为了啥子？更好的把它往正的撬出来。来，瞧瞧，看，进来这几个还不错哦。这么恶劣的天气，不是马上要高考了吗？怎么说啊？我们这种小人物，仅代表自己，就各位叔子。西京生于义，一化北冥鱼，大军师都能比落金方鱼。高考技术呢，就是命令次日清运气，以确晓人间橘子满。愿大家都能取得满意的成绩。